啊，这个阿兵甲头家饲咧车尾啦。报告，以后你要做电水业，上好是莫阁用卡走迄种步数，两五啦。啊，台人无一定会见伊回嘛。马克，你是捌啥？啊，这款跑个江山，咱嘛是用血拼来。请问，先卖啊激动。 这个马克讲了不唔对，因为阿彪啊，今麦开始要准备选立委啊，我要包工程，又搁要做电水啊，所以唔通卡袂着铁啊，拖出来要解决代志，知影无？哦好，嗯，阿彪，车了袂歹哦，以后对咱们厂都爱先苦逼，知影？嗯，小伟，嗯，以后你们车代志哦，唔免来搞清事，看哪做就安哪做，哦，炮哥，我知啦。 即马正就代志吼，得吃吼，无一定爱见血啊，因为即马对方也看到阿斌吼，对方皮皮粗，人咧讲巧会出嘴，戆会出力，就算讲上桥的哥啊，伊要出力，嘛不用戆戆啊出，啊出着所在，恁讲是不是安尼呢？嗯，马哥，即马你负责咧生理场的门槛，请问你甲阿斌。 负责咧社会事的顶头，等下两组做一遍总部，看以后谁，佮加甲恁爸做，恁讲是毋是安尼咧？啊？来，老大。 你好，各位，听好啊！咱的酒店今仔日重新开幕，重新起步，换一批新的少爷，新的小姐，所以呢。 咱以后特别做会员制，专门做一挂有头有面、有身份、有地位的大官，以前一挂阿萨布鲁人家拢卖搁做，所以恁的服务品质一定爱提高。谁若是敢笑恁爸面子，我无甲你骗，伊就免笑笑，搁当要一道继续行落，唔信得甲恁爸试看卖，有听无？是。 头哥，这是想要搞呢？我准备来剪菜啊！我今麦是来剪什么菜？啊，不是讲有一个什么妈妈送的要做回来剪，啊人个啊？啊，多一个是妈妈送。黄姐啊，今日利用另外一个剪菜，等下就过来啊。去另外一个所在剪菜，无打今麦是对啊，唔对啊？迄个公司是朋友开的啊，我一个就是公司的头家，一定爱去捧场。 行情也尼好，连剪菜都想这人要叫伊去呢吼。黄姐啊，五位十岁人拢捌偷偷啊，本来是拍算要修改温顿啊，是咱搁高正会出来。炮哥，若是伊来花店的话，即款的条件真过值的。是偌过值？要捧我蔡进跑的饭碗，皮都要变到较硬的，像拢共款，有听无？是。 黄姐啊！炮哥，你是安怎啦？才开播头一天就来洗心地啊？ 我应该无去淡薄着，你凊彩计时啦吼。无等你即摆啥物情形？真正遐尼大牌，还是超工要提高家己的行情啊？毋是收起温顿啊，搁聊聊来创啥？阿斌。
嘛是泡哥，你的面子有够大。知影你要开店，我若无来斗老个，敢袂伤过遗憾？而且泡哥过去遐尔啊，请赢着，我袂负饭你的福气。即马你搁东山再起，请我来你的酒店做副总的，我当然嘛是求之不得。哼，水，有做过妈妈桑。较想也无同款，这支嘴遐够练的啊！是讲恁借问一下吼，我是当时要叫伊来做副总，我唔是叫伊来做妈妈桑。炮哥，妈妈桑是过去酒家才叫妈妈桑，即马人大家拢嘛叫副总的啊。而且来咱店的人客，大家拢是有头有面的大人物呢。啊，你若无发一个副总的职位？我是要按来遐大官好啊！水，青妹，青妹，那好，啥代志？困着了，很认真的。哦，一个月红，那个妈妈上就要盖一个盖护证名片，还记得未？好，我知了，我会晓。多谢您诶，你做人开始水亏。今仔是店的开幕，咱一定爱啉无爽，不醉不归。水，啉无爽，我蔡进宝是专门来啉烫海，今仔拼无走的哦。我音乐特别请看卖，你到底有几牛档？我嘛要崩看炮哥，你到底有偌档？水。谢谢谢谢，包哥。加个恁爸高对下嘞，来啦，我爱个高对啊，你怎么做啊嘞？切，像个厉害。请问你该讲？我该高对下像象征俩拖啊？哎呦，都是毛是包哥你呀！啊，千军的想要甲千块的拼，这早晚嘛爱输。你查某车是安怎放袂上壁啦？你讲是不是安尼嘞？你哪要回来啊？切！切！你开看卖嘞，人家头毛夹夹啊短，袂输跟咱查甫同款，恁爸是足袂瘾回来。你莫甲我遐起酒笑啦！我问你，你甲我提钱去开什么 club？ 你不是要好好做生意，是安怎搁要包酒店，搁要行回头路？这开酒店是我蔡进跑的专门科啦。我是五六街做事业了，你敢唔知是啊？啊！你去开酒店，我爹伫欢迎，有啥物事着去讲咨询哈？我是要来甲你斗相共包工程啊！免你包，我蔡进包家来工厂。哦，我包工程啊那，都要你甲我答应嘛。放心啦，我无要甲你小手做老大啦。算我拜托。我叫你求，我叫你变冤，莫甲你遐代志安尼好无？我当时嘛是要甲你了什么代志，啊？那我当你即嘛是安怎？你好好做你家庭主妇就用的，安尼好无？逐天穿好甲水，脚马杠头毛留好甲长呢，会用个袂？你是你讲啥？我的事业呢？无单只嘛是事业较重要，还是做外母较重要？恁两项家己在竞争啊！炮哥，免讲啊，恁爸已经忍得久啊啦，无是要安怎？啊？你家己也看卖咧，你生什么体统？根本就无生外母嘛！看你到底要事业还是要做阮某？你家己拣。恁爸搁较落偏，我无需要你来那么探我假情。你是不是你讲啥？你是不是要跟你离婚？你无迄个资格做我的母啦，无是要安怎？唔讲安那拍拼，你就是把我当作一支桅杆。陈总，陈总，我就是无法得得到你的尊重。你即马是咧讲啥？你敢讲恁爸无尊重你少？恁爸就是因为太过尊重你，把你当作妈祖无共款，后世都要红记等你拜。
你也听好清楚，我蔡金炮要挃的，是一个会当保、会当守、会当生奶的某，不是一个是你敢放一个目镜，结一个薄面的日鬼大人。安怎？拢袂讲的也少，袂沟通的啊？豪哥啊，你酒醉啊啦！乌白讲话，无可能说后会伤心啦。无当你只嘛是咧讲啥？我讲安尼敢唔对少？你家己讲，你家己讲一句公道话。你妈妈够有生一个做妈妈的款，你讲看卖咧。你无应该骂，伊已经做啊真辛苦啊。若毋是伊这几年来辛苦打拼，咱家无可能维持到今日安尼啦。无当你只嘛是安怎？甲你妈妈两个人共一个鼻孔咧喘气少？无敢讲我蔡金茂希望有讲有一个普通的家庭，安尼真过分是无啦？啊？普通的家庭，没有一个过十五年的爸爸啦。你跟我听好清楚，今天就是因为爸爸，去用过十五年用性命来拼。要无这个家，早就已经煞喷喷啦，你知影无？我唔知影你以前是安怎，也唔过，妈这几年来无头无手，做甲人人糊涂啊。我相信，唔免靠你台人放火来赚钱。可嘛，就因做甲比你较好。若是恁要离婚，我一定对骂走。莫生气，阿姐阿姐。搁行回头路去开酒店，万一找搁亲像较早同款，每天是非不断，要安怎？唐经理，我今日太想搞了呗。搞啦，你稍等一下。谢谢。来，他搞着你。陶家娘，你嘛少包装一下，安尼就跳我。再见。好。安怎？心情不好？你爸爸妈妈要离婚啊，我心情哪会好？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你爸爸妈妈感情嘛不好。因感情是袂歹啦，啊，不过跟我 uncle 因家的人哦，规工嘛是冤来冤去啊。因家的大人，冤起来拢无讲道理。对啦，你对朋友这么用心，你一定足感动的。明天带伊来我店内，看有需要什么，我拍对折给伊。伊厝的人，我也出门了。卡叔应该出来啊，我才带伊过来啦。伊拢已经几岁啊，够门禁。你亚洲每只拢甲伊同款哦，这么自由。好，我先来走。多谢，拜拜。那是豪哥，嘛亲像天助，对伊女朋友呢，对我这么好，唔知有外好。好，你不爱找我，我找你。做错去啦！伊若是有心，应该会亲像天助安尼。若无迄条心，我强求嘛无效啊。豪哥，恁爹啊！是啊，恁爹啊！我早暗想几暝。你是不是真正要跟我离婚？一人行一路。你想要安怎就安怎，拢由在你啦。你要我你家庭甲事业兼一项，我嘛爱你你工务甲家庭兼一项，你敢做会到？这个家庭是靠我蔡进宝出生日子拼出来，无工务这条路就无这个家庭。你莫搁声声句句讲你是安怎拍工生日饲这个家啦？
迄拢已经过去的代志。自从你放管以后，这个家是我一手建立的，我一直真尊重你，无想要你歹看。也毋过你是愈来愈超过，我已经是会忍忍甲袂忍。若阁叫我甲你生活，我真正会气笑啦。无等你即马是要安怎？拍算要甲恁爸扯，无想要提这个家啊是无？不是我无爱提这个家，是你逼我的。我逼你，我逼你做一个家庭主妇是倒位啥物唔对？你家己要出头，就一定叫你红姐食软饭少。全店啊，倒一个查甫人，我都忍受一口气。你跟我讲，我无跟你面，就算要你跟我离婚，也无人敢娶你啦。假使婚姻若是无法度，偏我事业荒岛大地，我甘愿放弃这个婚姻。恶妻的事，无法可治。小珍哦，今礼拜六特别倒转来，我已经甲医生约好了，我八下就带去产检，时到就知影要倒来是查甫的查某。嗯，等伊转来哦，咱找几个朋友来探下啊，替伊接风啊。这个姐，你的囡仔出事，多好，咱模特有动工，人讲娶某前生囝后上旺。我看咱这间模特哦，一定本领好起，保证以后生意哦，旺旺旺。哈哈哈！哈，就是安尼。哎，大秋啊，啊，找我什么贵事啊？阿水啊，你有一个老朋友吼，想要请你去烟花俱乐部坐坐咧。免啦啦，唔免咯。嘿，阿水啊，就一件大生意要讲咧，你一定爱来哦。水宝。迄大哥讲啥？看进吼，又要去杀过来讲生意啦。哎，卖猜因啦。不离好货，缘得好做。蔡进跑一定想要出手啊，来个了解一下。这个，干。我跟你去。你留咧公司就好啦。我已经到三江啊。明德啊，我替你阮妈提起个代志已经真心了啦。即阵嘛，你也是较安稳的吼。花哥，就来啊！好，佳姐。你是真无简单嘞吼！我的酒店规模无两公，吼，人客来急速拢无同款了吼。想袂到你熟识人阁遐侪，真有办法哦。哎呀，炮哥，唔是我有办法，是你的人气吼，实在是太好啊！大家就知影炮哥要开店，侬嘛烧钱来捧场，今日上万来，会去得势着炮哥。对对对。啊，你等下来。阿姐，大姑啊，车子，阿姐，司机，阿姐，坐车哦。我好。嗯。是。是我红，不是我红，卖遐尼敏感啊。我好。嗯。这位就是天水公司的董事长李大水。以前我那我看出来，真有才情了。啊！你拼一片江山，我哪有两步七人哦？还是讲伊的领事，你敢捌听过？捌对过炮哥的，就算讲唔捌看过伊的人，嘛捌听过伊的名。水哥，来，我敬你。炮哥，你莫声声久久讲阿水也是你带出来，当年伊替你担罪，已经是互相无相欠。对啊，蔡阿董是好意哦，招咱遮讲代志，唔是爱拌面夹的，大家互相尊重一下啦。水哥，你确实是有够分量呢。
会当给阮泡过，请来坐一只，甲伊讲话人是无几个哦。自开播以来，你是头一个。阿水啊，大舅啊，咱两个讲起来，嘛熟悉几落年啊了吼。咱的温温婉婉是叮叮塔塔，讲话了细认真，所以咱即马先甲咱的温婉暂时甲放到尾一边。 即马上重要、上要紧，有啥个无情？所有代志先超好势，安尼较要紧啊！你讲是毋是安尼？无啥物代志，直接讲啊，莫耍散啦。所以，即马要甲你讲，是东区迄块地，我听讲你即马咧招标包工程啊嘛吼，啊，是我咧爱讲。 精华地点了，你讲安怎？要去汽车旅馆哦？哎，那团子机叫唔听到，人会笑你头壳歹，你知？听我的话，迄块地爱甲起白装，卡是讲，你若真正无要起白装，无要紧，你甲卖我，装逼去的汽车旅馆较趁钱。豪哥啊，我们去啥？敢毋知听你？ 阿水啊，啊，你的意思？嗯，你开这间 club 吼，嘛是阿达马小多啦。我建议是吼，你改成拓款啊，无安尼啦，规期吼，这间卖话你看安怎啊？你即卖意思就是讲，你无要答应吼？哎，我迄个土地已经让一部分互你啦，根本就无法度去白种啊。 才会去摩天轮啊！哎，啊有钱，大家赚啊！何必规划拢捧起啊？我想带你过过去，咱搁有淡薄的钱，但搁你来遮好好甲你瞧这个代志。假使讲你若无要听，安尼我无甲你骗，你就真正有毋知影好歹。豪哥，你若真啊这么好心，古德百表，算唔知你今晚趁钱去毁业着你。 不管你安怎阻挡，阮是一定会去。这个啊，你唔通袂记咧，因某是李伟啊，伊哪有可能犯着去有点名的危险哈？大舅啊，你嘛千万唔通袂记啊，我的某是你的小妹啊，莫提你的欠卡的小妹来甲我压，无效啦哦！啊，咱讲真的，我袂害你，我讲的话你绝对爱听。 算无掉是甲恁爸什么关系？提来甲我阿叔，当作恁爸撒谎囡仔。我等你今物是咧笑啥？你娘阵我无才调，甲这个阿水啊，死落去。炮哥，但你是咧让伊想看袂出来啦？啊，规日该安怎就安怎啊。 拄只阿水啊，伊倒面唱手，啊，毋过倒脚向前向阁毋知咧。炮哥，凭你的本事，倒面让伊倒脚，即个拖倒转来就好啊。哎呦，莫生气啊啦，来，我叫你。 阿水啊，我已经尽放脱啊！卡是讲伊就无好好把握机会，我无甲你骗，损失的绝对是家己。水啊，我看蔡阿金好像紧张哦，一定聊准咱会谈，你千万唔通让步咧，这唔是你讲啦。 蔡进跑迄种人哦、喔。
消贪啦，吃糖吃甜，我才袂甲信道咧。嗯，啊，吃够啦。啊对啊，我阁有一挂代志吼，要来包厢遐，你家先转去啊。好啊，开车较细点咧。嗯几十好好行出，一定是有蔡进跑，才着惊。阿喂，林组长！安怎无？安怎无？你还阁流血呢？无要紧，摊在遐人家头出摆，你有看到吗？我看无清楚呢，啊你嘞？伊有啊，后壁出手，我嘛要看到啊，一定是蔡新跑的人。竟然是要害你！咱兄弟开车要讲，我开车啦，坐我的车。这个啊，这还有较好无？无代志啊啦，也唔过吼，差一点嘛，就伊要饭时阵甲加死。朱元姐，对方是啥物来历？出手这么凶啊？昨大兄的身躯边，有一骑一个少年家啊，眼神正来。阿朱啊，嗯，你有注意到吗？冇有印象啊，是动手的是？我嘛唔知影。啊！不过动手迄个人是有我后壁来，我着要看清楚着伊。以后咱大家吼也较细腻啦，像蔡进鹏这种人，拢做一寡伤天害理的代志，搁在享受过日，实在我无天理。天理毋是靠天公庇护你的啦，爱家己去争取的。蔡进鹏搁敢那凶吼，我是绝对袂让的。这个模特如何？我是一定要甲起的。无唔对啦，这。我来工地顺顺看看，看有啥物可疑的人无？最近哦，咱的工地要更加小心看守。嗯，遐哦就麻烦你啦。我无一寡代志要出来。天柱啊，公司你来顾，我随转来吼。哎，水爸，放心啦，有代志我会打电话你。嗯，真好，出去，行。水爸决定离婚代志，我这么不自信，我嘛应该学伊只调。玲玲啊，我甲建志讲，伊等下就过来啊。哎呦，电马分中这个案哦，进度吼嘛是要小掌握一下呢。你负责一部分设计都要紧出来，我若无我都大规模动工啊。拖愈久吼，公司就损失愈多呢。我当初都无想要接这么大的 case， 你硬叫我接。你即摆咧甲我表啊，我压力足大呢，无规项通设计。好啦好啦，我卖逼你，你慢慢设计吼。婷婷啊，算爸拜托你，安尼好无？问题是哦，我即摆根本就无心情上班啦。啊，你来公司上班，总比踮咧厝较好嘛。咱来公司上上网看一下资料哦，无咧卡到就找到灵感啊。嗯，啊，一把顶个花去，把等下叫总部来甲你换掉，吼。徐天宗，爸，你伫徛伫遐，我想要专心做工课啦。好啦，爸先出来。啊，等下建志来吼，你想看？我知影啦。
情哦，你哪歪回啦？我俩做你生气啊？我还不是生气，我是咧欢喜。你的意思是答应啊？嗯。阿哥，你答应就好了，其他代志哦，我来处理。婷婷，咱应该先去公证结婚。公证结婚？是啊，申请书哦，我拢摕着。等时间巧好，我就想办法通知你。婷婷，好好照顾自己，知无？我知啊，你卖卡细腻哦。拜拜。伊要甲天佐公证结婚，敢要通知董事长？因为结婚无结婚，对我的计划拢无任何影响。我也是等你看好伊就好。啥？做证人？嗯，我甲婷婷决定公证结婚，请你做证人。水爸，若无公证结婚，我甲婷婷应该无得做伙啦。爸爸妈妈敢知影这件代志哈？水爸，伊若是会同意，我甲婷婷就办一张请爷婚礼就好，何必搁头走去公证呢？婚姻是终身大事，毋是办公会咧，免冲动啦。恁爸爸妈妈若无答应啊，我无法度做恁的证人啦。水爸，我婷婷是认真的，不是办公会啊，是安怎你就是不了解嘞？结婚哦，是两家伙啊代志，不是两个人的代志哦。若无厝内的人的支持，还够祝福哦，就算讲恁两个人结婚，那大做伙，迄日子哦，也是真歹过啊。所以我的建议是吼，你也是回去厝，好好甲恁爸爸妈妈讲，无你卡吼，伊会因为恁两个的真情去感动着啊，是毋？水爸，我是尊重你，才请你做证人。你若是唔肯，我去找别人。天佐啊，你若拢讲袂顺声，你若伊执迷不悟，一定会后悔啦。到时你甲婷婷若受伤吼，莫怪我无甲恁警告吼。水爸，我的决心甲你同款。我绝对袂后悔。以后我婷婷代志，恁大家拢莫管。天佐，天佐。囡仔真正，什么？你要公子结婚？是啊，伊就叫我吼做因两个人的证人啦，啊我不答应啦。恁当时要讲啥？八月十一号的再时再点嘛。八月十一号。阿水啊，你回去莫甲天佐讲，我已经知影这件代志。这几天麻烦你，好好甲天佐看掉的。人地方遐是会走啦，啊，恁两个讲无想要坐讲看卖，啊，无你卡也想通啊，是无？敢讲会听啊？你讲的话伊就不爱听，阮讲的话伊哪肯听？地主，你怕什么了？只有从二十年前，你妈对待我一套，提出来。后生幸福，我都爱感谢你。你煞天作离开这件代志，你这样做个，是你家己甘愿离开，不是我逼你的。你千万唔当让信天，我好我一世人。喂，信天，我已经在处理啊，你别烦恼。你公司的代志处理完了后。那直接电话一回哈。
在天尊看到你，一定足欢喜的。阿姆，你毋是要甲天尊伊公子结婚？阿姆载你去。弟弟，昨日回来了后，阿姆拢无机会好好甲你开讲，你我一点仔时间嘛好。今日走啦，阿若无等，互你妈看到，你又走袂去。你大喜的日子啊，我当然爱对症对药啊。你不管是要叫我吼，拢叫会着人啊。拜托，你哦，遐尼大张，你去倒，我拢找会着啦。时间无早，那婷婷有顺利出门无？安呐，婷婷哦，这么巧，一定无问题啦。伊今嘛应该伫咧路林啊啦，放心啦。不是啊，来啦，先接坐啦。来啦来啦，接坐啦，不是。肥猫，哎呦 ，boss 啊，你这大声是要给我惊死哦！你身份证应该有查无？放心啦，这么重要的物件，我哪会搞袂记得啦？而且哦，我今仔该转因那嘞，正正啊，到甲集中这节时阵，该转因那。今仔你无同款嘞，我做证人嘞。你望婷婷哦，卖拄我麻烦。婷婷，你应该知影我甲你阿爸拢足介意你。我有记你，你细汉时甲天祖做伙活动，现在足够醉。今日赶时间，我直接讲，你应该知影，当初是我甲你阿伯两个人要结婚，嘛不是这样顺利。为着要挂一骹手指，我唔知吃偌济苦，我的出身无好，所以你阿妈一开始就无再是这门婚事。我唔够尽量的反对，坚持要带做伙，想讲把囡仔生落来。就无代志。啊，不过天泽出事了后，我甲你阿伯也是无法度斗阵。一个查某人带一个囡仔伫外口生活，真是真艰苦。迄段日子是我人生上黑暗的日子。你甲阿伯。若是坚持做伙，嘛无人有法度甲恁拆散啊！我若真是安尼做，你阿妈就要甲你阿爸断绝母仔囝的关系。天愈冷，心愈坚定，阮来过。